欢迎大家来到函数的应用题型应用。那么这一讲我们要讲的内容是函数的零点问题。好，首先第一个题型呢是关于函数的零点所在区间。那么我们的做法呢，就是把这里面对应的端点代入，然后找到两个端点它一正一负，那么就判断函数的零点就在这个区间里面。那你比如说这个题目就是哎，先把 f0 代进去，那么 f0 等于根号0，就是0。减去二分之一的负二次方，那么二分之一的负二次方可以算出来，应该等于负四，应该等于这个正四啊，这个部分是正四。好，所以整个呢就是负四，二分之一的负二次方，哎，大家如果不会算的话，就是什么呢？它就等于二分之一的二次方再分之一嘛，因为我们说负号就写成分之一就好了，别的不变，也就是四分之一再分之一，也就等于四了。好。然后再算 F1 哈，这个就是一直算，所以其实很无脑哈。减去二分之一的负一次方，把 F1 代进去啊，是一减去二，也是负的。那么两个都是负的的话，相当于就没有把这个零点卡出来。好，再往下 F2 等于根号二减去二分之一的零次方，哎，等于根号二减一。那么这个呢，它是大于零的。啊，那么我们发现 f1 小于零，f2 大于零，有一个负的，一个正的，那么它们两个之间就卡出了这个零点所在区间，所以大家选择 2B。好啊，下面练习二，练习二的思路是完全一致的哈，也是拿这个挨个去算就可以了啊。那么算出一个负的，算出一个正的来就行哈。来，负二代入是负二的三次方负八减去5倍的负二。再加上一，这个很明显是大于零哈，应该是负八加十再加一，应该是三。好，然后再把负一代入，负一代入是负一的三次方减去5倍的负一，再加上一，哎，我们发现这个还是个正的，对吧？因为负一加五再加一等于五，还是大于零的。哎，如果两个都是大于零，就相当于没算出来哈。好。啊，把零代入 f0 也好算，f0 就等于一，那也是大于零的啊，所以负一到一这个区间也不行。好，最后再算 f1，一减五再加一，OK，这个是小于零了。那么找到两个相邻的，一个零，一个一，f0 大于零，f1 小于零啊，那么它们两个就能把这个零点给卡出来，根据的是零点存在定理。好，下面继续。哎，这个练习三仍然是零点所在区间问题啊。那么这种题型呢，如果带着 e 的话啊，涉及到一点这个计算的问题啊，有时候会涉及到一些指数的运算或指数的估算啊。比如说，我们先从零开始，我们还是先从小的开始算哈，把零代入 f0 等于 e 的零次方，就是一，一加零减六啊，小于零。好，f1 等于 e 加二减六，也就是 e 减四。你看这个地方就需要一点估算了，因为你得知道 e 的值，2.7约等于2.7就可以哈，小于零。很多时候我们需要算的不是那么精准哈。那么 e 方加上四再减去六，也就等于 e 方减二。那这个很明显就是大于零的了。e 是2.7，e 方肯定是减二要大于零哈。好，所以最后的答案就是在一到二之间啊。只要看到有一个小于零，有一个大于零，我们就能把这个零点所在区间卡出来了哈。好，所以就是在这俩之间，一到二之间。好，哎，下面来一个含参的哈。那么含参的呢，通常涉及到解不等式的问题。好，那么 把一代进去，把二代进去，我不能确定哪个是正的，哪个是负的，没法确定。但是我们知道它俩乘积，它俩乘积小于零啊。但是注意啊，这个 f 是谁？我们说方程的根就等于什么呀？方程的根就等价于我们如果设一个函数叫 r 的 x 次方加上 3x 再减去 k 啊，那么这个方程的根就是这个函数的零点，所以我们就把它转化成零点存在定理了。好，把一代入是5减 k，把二代入是f2 等于几啊？f1 等于二的一次方加上三再减去 k，哎，就是5减 k 啊，这就是磊哥刚才带那个。好，f2 等于什么呢？二的平方加上二乘三再减去 k。好，这个等于4加6减 k 啊，10减 k。
啊，去解这个不等式就好了，好吧？这个不等式的话，你可以看一下二次项系数，就是如果这个是减 k 极减 k 极减 k 两个都是减 k 减 k 乘在一块儿，那乘完了也是开口向上的，啊，或者我们认为可以在这两个括号里面各往里塞一个负一，变成了 k 减五，k 减十。你想想啊，给这个式子乘以两个负一，不是等于没变吗？对吧？给这个式子乘以两个负一，等于没变啊。好，所以其实是小于取中间的问题啊，解集应该是五到十，取值范围是五到十，k 大于五，小于十，小于取中间啊。好，下面再来啊，我们来一个下面一个题型呢，就是二分法啊，二分法。那么二分法呢，这个解二分法的过程当中，一般来说我们就是对半分，对半分，对半分啊，所以呢，它先算了一个 f1。那么 f 一小于零之后呢？啊，这几个不是说按顺序来的哈。那正常肯定是怎么算？先算 f 一，再算 f 二，对吧？先算 f 一，算 f 二。好，f 一一直小于零，然后 f 二呢？就是过了这个函数之后，f 二很明显是啊，口算一下也知道哈，大于零。所以根一定在一和二之间。啊，你先明白他在算什么，好吧？然后呢，再算他俩的中间，在知道一到二之后，再算他俩的中间，也就是1.5，是看在1.5的左边还是1.5的右边啊？然后结果一算，就不用你算了哈，人家帮你列出数来了啊。f1.5 大于零，所以在哪块儿啊？因为 f1.5 大于零，好，而且 f1 小于零，对吧？所以在一和1.5之间，哎，又进了一步。好，那么再找1.5和一的中间点是谁？是1.25，因为 f 1.25小于零啊，所以这个根在哪儿？应该在1.25和1.5之间啊，因为是找到一个小于零，一个大于零，在它俩中间就行了啊。那么这个1.25取的是谁啊？取的是1.1和1.5的中点。同理，一和二取的是1.5取的是一和二的中点。如果再往后取，就是1.25和1.5的中点，算来算它带进去等于几？啊，所以理论上来讲，二分法是我们可以无限往后算的，啊，最后答案是2b。好，哎，下面再来一个二分法哈，啊，再用二分法的 f(x) 一个正实数零点式经计算，0.64、0.72、0.68，则函数的一个精确到0.1的正实数零点的近似值为多少？好，我们在上课的时候重点强调了一个精确到和精确度的问题，对吧？精确到呢，就是最后小数点保留到0.1这一位啊，小数点后一位，所以这个 2B 选项看都不用看，肯定不对啊。那么这个 ACD 怎么选？0.6、0.7、0.8怎么选呢？我们先把这个范围估计出来啊，先把这个范围根据题条件估计出来。好，先找什么呢？先找最大的两头，0.64、0.72，因为0.64小于零，0.72大于零，说明什么？说明在它俩之间，对吧？首先在0.64到0.72之间，好，然后呢，再找它俩的中点，它俩中点，哎，人家题目就给你了哈，它俩一共差了0.08，哎，对吧？0.08，好，它俩一共差了0.08，所以呢，往中间一隔，啊，就是到这两个各距离0.04的地方，那不就正好是0.68嘛，对吧？那就是0.68嘛，好，所以 f 0.68根据f 0.68小于零。所以找，对吧？你看 f 零点六八和 f 零点六四都小于零，那就卡不出这个根了。那一正一负卡出了根，好吧？所以最后在0.68到0.72之间。好，那么0.68到0.72之间意味着选哪个呢？那就只能选 C 选项了，对吧？因为相当于注意啊，这个近似值，如果说没有要求精确到0.1的话。近似值是0.68到0.72之间的任何一个值都可以。再说一遍啊，如果没有要求精确到哪一位的话，近似值可以是0.68到0.72之间的任何一个数。但是它现在要求精确到小数点后一位，那就只能是0.7了。因为不管你取多少，根据四舍五入，你买0.69、0.68啊、0.685等等啊、0.71、0.70啊、0.715等等。只要在这个范围里面，四舍五入都必然在等于0.7，明白了吗？好，这就是二分法的这个求近似值的一个方法啊。好，下面练习七啊，练习七求这个的零点个数。那这种题型啊，
就是我们课上所讲过的非常经典的一个叫做什么呀？哎，这个你光用零点存在定理就不好使了，对吧？就是把零点转化为两个函数的交点问题啊。那么这个题零点就是它等于零的 x 嘛，所以我们转化成 ln x 等于 x 方减 4x 再加4。啊，这里面的 ln x 图像啊，直接可以画出来。那么 x 方减 4x 加4呢？这个定点是一零哈，哎，是这样的。这样，好，所以它的零点个数一目了然，就是两个啊。通过图像，因为这两个函数图像的交点的横坐标就是这个方程成立的根，那么这个方程成立，也就意味着 f(x) 等于零这个方程成立啊。所以，那我们就把原来的 f(x) 的零点转化为了该方程的根啊，该方程的根。那么该方程的根的求法呢，就是。可以把左右两个分别图像画出来啊，这两个方程的交点的横坐标，交点的横坐标就是这个方程的根啊，这两个曲线的交点横坐标，这两个图像的交点横坐标啊，就是这个方程的两个根。好，所以这个方法还是非常非常好用的啊。好，然后下面练习八，练习八的思路呢也是差不多的哈。哎，同样是这个，把这个函数呢拆成两个去解啊。那么这种拆的时候呢，我们其实理论上来说，你这个一放左边，放右边都行啊。那这道题我们就这么拆了哈，因为 x 方加一和 x 分之一都比较好画，好，分别画出来就可以了哈。题型其实你做熟练之后会觉得，哎，很简单哈。啊，画全了，很明显一个零点。好，下面再往下看练习九，练习九，啊，然后练习九呢，哎，有这种分段类型的零点个数，那么我们首先先回想一下，这个二的 x 方，大家应该会画对吧？长这个样子，二的 x 次方，啊，那么其中我们只要 x 小于等于零的部分，好，所以只留下这部分图像。好，那么 log 以二为底 x 的对数这个函数呢？啊，这是我们课上重点说的一个函数哈。它本身是这样，经过整体加绝对值这个图像变换，经过整体加绝对值的图像变换，是把 x 轴下方的部分删掉、擦掉，哎，翻折到 x 轴上方去，这个定点是一零。好，所以啊，x 等于二分之一，f(x) 减二分之一的零点个数。它等于零，对吧？它等于零，这个方程的根也就等价于 f(x) 等于二分之一的根。好，什么叫 f(x) 等于二分之一呢？哎，其实就是它的纵坐标，图像上纵坐标等于二分之一的点的个数。哎，纵坐标也就是 y 等于二分之一的点的个数，相当于我们把左边图像画出来，右边呢就是 y 等于二分之一，它俩的交点。图上一目了然是三个，是三个啊，所以就选 A 选项。那么这个题呢，其实它等不等于，就是这个二分之一这个值非常关键啊，因为这个值如果再大一点的话，大到什么程度呢？大到一的时候是临界位置，大到一的时候就是临界位置了，这时正好还有三个，但是比一再大一点就只剩两个了啊，再往上的话都会有两个啊，大家注意啊，虽然说右边这个看着长得很慢，但是它还是能长到正无穷的啊。log(x) 能一直长到正无穷的，好吧？所以说，如果说这种题还可能变成给你让你去讨论啊，这个值等于几的时候有几个零点，那也是一样。那么比较小的话，比较小的话呢，哎，最起码得比零大。如果小于零或者等于零的话，等于零还有一个，对吧？等于零还有一个零点，但是小于零就没有零点了啊。所以这种题的话，就是 y 等于二分之一，这个二分之一这个值啊，往往会改变它的解题步骤和思路。就画前面画图都是一致的。好，下面呢我们讲几个补充题啊，这个第一个，这个第一个补充题，第一个补充题呢是给了一个奇函数结合奇偶性出现的，其实结合奇偶性出现也很正常
啊，就比如说这道题呢，就是给了你大于等于零的解析式，我们就可以写出小于等于零了。还记得我们的方法吗？哎，看到一个奇函数的话，那就检查它的每一项，啊，这一项是偶项就取相反数，对吧？就是内奸啊，不符合我们的整体叫奇函数，你是偶的，你就得变号，啊，你是奇的，本来负二 x 奇项，对吧？奇项就不变。好，那么把 x 小于零的这块也画出来之后呢，我们就可以画图像了。注意啊，零点问题这种题呀、啊，画图像就是最简单的。好，大于等于零的图像画出来，两根是零和二。小于等于零的根画出来，两根是零和负二，啊，这个地方其实你说磊哥，那我不画这个不也行吗？我不写这个，其实是一样的哈。哎，总之就是顺便带大家复习一下这个吧，啊，就是把图像画出来，画出来之后呢，它与 y 等于一的交点个数。好了，那我就得问大家了，这个点是多少？哎，你得算一下，对吧？你说磊哥，要不然就是什么呢？要不然你就用这个。啊，你就用小于零这部分的解析式，对吧？要不然你就解出这个，要不然呢，你就把大于零的这部分的顶点坐标算出来，啊，然后再对称过去也行，好吧？这用哪个都无妨啊，都可以。这是一负一，这个是负一一，哎，就是它那个顶点。好，所以函数与 y 等于一的交点个数多少个呢？哎，y 等于一，就是纵坐标为一的这条横着的直线，哎，正好是两个，正好是两个。这种题可以随便给你改，比如改成二分之一就是三个了，对吧？比如改成多少多少是都是几个，都可以你去问你啊，甚至 y 等于 a 的交点个数让你去讨论，啊，都是有可能，对吧？让你去判定，啊，这里面有可能是两个、三个，我现在画这个是三个哈，这也是两个啊，再下往下是一个，再往上是一个，啊，在这个变化过程当中去看这个交点个数，找临界的位置。好，下面啊，哎，练习10。那练习时呢，就是像磊哥刚才所说那种啊，刚才这种就说什么呢？给你一个参数，让你去讨论参数范围的啊，它是在某一个范围之内有三个零点。好，第一步还是画图啊，二的 x 方减一，二的 x 方绘画减一往下平移，所以我建议上来不要把这个画出来你就直接对吧，揪着它的小辫子，揪着它的一小衣领啊，揪着它的脖梗，揪着它的这个定点，原来是一零啊零一对吧？原来零一现在往下平移一个单位，不就到00了吗？啊，这个渐近线也知道在哪啊？它往下平移，原来渐近线是 x 轴，现在呢变成了 y 等于负一这条渐近线啊。好，然后我们只要大于零的部分，所以小于零这块也不要啊。那么当 x 小于等于零的时候啊，负 x 方减 2x 对应画出来啊。计算一下它的根，两根是零和负二，对吧？你把这个负 x 提出来就看出来了哈，两根是零和负二。好，图像出来了。好，那么说这个函数 f(x) 减 m 有三个零点，也就是说它和 y 等于 m 产生了三个交点。啊，那么 m 的取值范围是什么呀？看一下临界位置啊，等于那就是这个零点嘛，不是零点，这个顶点嘛。哎，顶点可以算吧？通过配方啊，或者你找一下，这是负二，这是零嘛？两个根是负二和零的中间啊，横坐标是负一，负一带回去，纵坐标是一，负一到一啊。那么 y 等于 m，m 在哪个范围内可以呢？有三个交点呢，这是一个对吧？到这个是一个临界位置，就是当 m 正好等于一，纵坐标正好等于一的时候，正好是两个。哎，再往下变成了三个，所以正好等于一不行啊，正好等于一不行。好，那么也就是说要小于一啊，小于一。那最小值呢？你看往下走，往下走，哎，到这儿一直都行啊。虽然这儿很挤，但是这儿还是有两个交点。这样交过来的话啊，好，那么如果 m 正好等于零的时候是两个了，这时就不行了啊。所以大于零，再往下就是一个了啊。所以最后答案是4D 啊，零到一。好，下面练习11。啊，同样的类型啊，思路也是差不多的啊。这个题相当于是一个再巩固一下刚才的思路了。首先，三的 x 次方，图像大致这样。我们要小于等于零的部分，这边你就可以不画了哈。好，大于零的地方呢是负 x 方加 2x 再加一，对称轴是 x 等于一。可以算一下，快速算一下对称轴哈，还经过零一这个点，因为 x 等于零是。
对吧？f(x) 等于一。好，然后呢，开口朝还朝下哈，大致是这样一个图像吧。好，那么这里面大家注意啊，因为你看，从负无穷到零，它是单调递增的。从零到一，它也是单调递增的。这个对应轴是 x 等于一，也就是说这块虽然说这个图像是形状可能不一样啊，但是它一直在单调增，也就意味着任何一条直线与这一段的交点只能有一个，单调的函数与一条直线的这个横置的直线交点最多只能有一个。好，那么与右边的交点个数呢也得有一个，对吧？两个不同的实数根，所以 M 的范围是什么呀？哎，我们求出这个顶点啊。把顶点 x 等于一带进去，横坐标等于一带进去，得到纵坐标是二，啊，然后离那个这个比较小的这边呢，比较小这边是大于零就可以了哈，所以 m 的范围是零到二，哎，零到二，千万需要注意一下端点，因为像这种填空题，你但凡错一边就没分了，啊，怎么能保证不错呢？零等于零的时候什么情况？自己画一下，对吧？不行，啊。等于是不行啊！注意，因为你左边是无限的逼近，对吧？你左边不是指数函数吗？无限逼近于零，但不等于零啊。然后等于二的时候再试一下也不行啊。临界位置自己去代入去检验一下。好，下面我们继续来，接下来呢，哎，这道补充题，这道补充题里面呢，我们给大家补了一个像这个，这是什么呢？这是一个图像变换，也是对这个函数整体取什么呀？绝对值啊。下翻上，所以呢，它其实只是这个函数给你稍微设了点坎儿啊，整体思路不变。好，注意啊，我们你可以整体画出来这个图像哈，对吧？它的两个根是负三和零，然后呢，下方翻到上方，对这个解析式 x 方加 3x 整体加绝对值体现为下方翻到上方。好，然后呢，我们只要谁呀？只要 x 小于等于一的部分啊，所以这边也擦掉一半，就只要 x 小于等于一的部分。好，那么 x 大于一的时候呢，是 log 以2为底 x 的对数，log 以2为底的 x 对数整体是这样的，对吧？过还过零一这个点，但是我们要擦掉。小于一的部分啊，只要大于一的部分。好，所以这个函数整体应该长这样啊，这个地儿是空实心吧，也是空心。好，那么如何做到与？注意啊，这道题是什么？还有一个坑点哈，就是 f(x) 等于负 m 和它。也就是说，如果你画出一条直线呢，是 y 等于负 m，y 等于负 m 和 f(x) 的交点个数是五个。啊，好像能数出来五个吧，一个、两个、一二三四五，好，但是有一定特定范围，对吧？什么范围内可以是五个呢？啊，这个时候我们就要需要算一下，你看这两个点都有可能会卡住，你就想象当这个 y 等于负 m 这条直线往上升到什么时候就临界了？哎，到这是临界了，看见没？到这临界了，因为到这儿的时候，就是当然我们图是这么画的哈，哎，到这儿，因为如果这个点，比如说正好等于这个点了，高度正好等于这个顶点了，那就只有一二三四个了，因为顶点这儿本来是二三两个，现在缩成一个了，能看明白吗？就假如说正好跟顶点这卡住的话，当然也有可能，假如说啊右边这个点，就假如说我们图没画好，其实右边这个点比较低的话，那有可能是这样的哈，就能先到这个点。就已经是临界位置了，所以我们得先算一下哈，这个 f1 x 等于一带进去的话，啊，这是个14，啊，然后对应轴带进去呢，对称轴是 x 等于负的二分之三，x 等于负的二分之三，啊，带进去是四分之九，正四分之九吧，代入一下啊，代入一下应该是负的二分之三，逗号正的四分之九。别忘了加绝对值啊！哎，因为我们是加绝对值，对吧？好，所以呢，算完之后你会发现，哎，那很明显就是按照我们刚才所说的，对吧？是这个顶点那儿，这是低一点，然后这个一四这个地儿会高一点，所以 m 你不能到哪儿啊？所以 m 的范围哈，这个题是个多选题啊，多选题。
么可取值一般就是不会提啊。m 的范围呢，需要你自己主动写出来啊，小于四分之九啊，负 m 还不是 m 负 m，要小于四分之九啊，大于写的大于零就可以了，对吧？往下是可以，只要不到 x 轴的都可以。好，所以对应 m 的范围呢，就应该是零到负的四分之九。好，所以我们正解应该是 c 和 d，啊，只有在零到负四分之九之间的值啊符合题意。好，下面我们看一下这个练习十二。练习十二呢，已知函数 f(x)、g(x)、h(x) 的零点依次为 a、b、c 啊。其实我们看也讲过类似题型哈，这几个零点比大小，那我们把每一个都转化为两条直线的交点。你比如说，f(x) 就是三的 x 次方和负 x 的交点，你得看对了哈，是它等于零，所以转化为什么呢？转化为三的 x 次方。等于负 x。好，那这个交点大致位置在横坐标为 a 呀、啊，它的零点的横坐交点的横坐标就是那个零点啊，所以 a 大概在这儿。好，然后2b 这个 gx log 以三为底 x 的对数再加二，log 以三为底 x 的对数，画啥了？这样的哈。啊，这个叫 log 以三为底 x 的对数，这个叫三的 x 次方。那么它与二的交点，好，它与二的交点，啊，这个啊与负二的交点哈，与负二的交点。因为它等于零嘛，所以是 log 以三为底的 x 对数等于负二。这个我们甚至可以算出值来啊，因为三的负二次方等于 x，我们可以准确算出来，对吧？应该是九分之一啊。那其实无所谓啊，这个题其实就算它这儿加的不是二，加一个什么2.3这种的，我们也能算啊，因为只要有一个大致位置就可以了，好吧？这条黑的直线叫 y 等于负二嘛。啊，该这个三的 x 次方和负 x 哈，所以它们的交点就是 b。好，最后再画 log 以三为底 x 对数和 x 和负 x 的交点，对吧？最后一个它等于零，就等价于 log 以三为底的 x 对数等于负 x。啊，这两个我们都画完了，对吧？log 以三为底 x 对数和负 x 的交点啊，这个位置大概是 c。所以这种题最简单的方法就是一目了然的根据图像。啊，我们就马上能得到 a 小于 b 小于 c。啊，这是咱们的练习十二。好，下面再往下啊，补一个。哎，像这个是属于什么？三个都是和谁？这个就更好画了啊，三个都和负 x 相交。好，这三个图像都得绘画啊，这是 x 三次方。这是 x 三次方，然后 log 以二为底 x 的对数，二的 x 次方，它们仨呢都和负 x 相交，都和负 x 相交，啊，那么产生的交点分别为，对吧？因为你是就是 x 它等于零嘛，所以是 x 的三次方等于负 x，OK。好。然后零点分别为小 a、小 b、小 c 啊，看这三个交点的横坐标，那这个就是小 a 嘛，x 三次方和负 x，啊，这是 log 二 x，这是二的 x 次方。好，哪个小 b 呢？和 log 二 x 相交的这个交点是小 b，啊，和二的 x 次方的交点相交是小 c，所以这道题选什么呢？c 小于 a 小于 b，c 小于 a 小于 b 啊，所以答案是二 b。好，同学们，所以这一讲呢，我们主要讲的问题和方法呢，就是有关于零点存在定理啊、二分法，以及像我们最后这种叫树形结合。那树形结合里面呢，会分为主要的方法就是你会不会将一个函数的零点转化为两个图像的交点问题
然后里面有的时候会考个数、零点个数，有的时候会根据零点个数让你反求出参数范围啊。然后还有的个别题目会需要到用这个利用作图去比较零点的大小啊。但是不管怎么考，它的思路都是非常一致的。好了，各位，今天这一讲的题型精炼我们就讲到这里。